4月19日，北京一家医院发生火灾，死亡人数上升至29人，这是中国首都至少20年来死亡人数最多的医院之一。长峰医院发生火灾后，社交媒体播放了人们使用绑着床单爬下墙体躲避浓烟和火焰的视频，现场可以看到破损和烧毁的窗户，现场有许多警察，其中一些身穿便衣。官员们在周三的一次媒体简报会上说，29名死者中除三人外都是病人，半小时后大火被扑灭。一些当地居民对事件表示惊恐，官员们说，初步检查显示火灾主要影响危重病人的侧翼，是由正在装修病房的易燃油漆材料引起的。路透社调查显示，截至周三，许多批评微信火灾的社交媒体帖子已被审查或删除。官员们在简报中说，周三早些时候仍有39名伤者在医院接受治疗，其中三人情况危急，18人伤势严重。季节多变换，保护家人们的身体健康，我们可不能半途而废呀。虽然你已经施打过了新冠疫苗，但特别针对 Omicron 病毒的二价疫苗却更多了一层的保护。还有孩子的防护也不可以马虎，尽快去接种疫苗，让全家安全更安心。角声医疗中心现提供各类免费新冠疫苗接种，我们在 Almonte 等多个地区均有服务站，详情请咨询626-286-8700。